是因为什么？我做了那个激光放飞秒，休息了一个月。放飞秒，你眼睛还在哪里啊？近视啊，对啊。你去做了激光啦？真的，我一直想做。哎呀，你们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怪不得我看你没戴眼镜，我刚刚都没注意。可以啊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9000，阿玛斯，是阿玛斯眼科的，朋友介绍的。多少天？你这恢复要多久？然后疼吗？大概一个月吧。其实他说几天就可以去上班，只是4到6年。然后不是想说休息一下。他要激光要检查的吧？就是眼睛是什么情况，是否可以？你的眼压呀，你的角膜厚度够不够啊？像我度数比较高的话，他是建议我半飞，不建议我全飞，而且便宜，相对于性价比比较高。那有什么区别呢？全飞跟半飞就好像是那个伤口会大跟小而已，就是全飞它是那种伤口会比较小。但是半飞的话，它相对于那个伤口比较大。但是那个顾问也说了，谁会这样子凑上去去看你眼睛呢？看不到，对自己看我看不到是没关系，对自己会有什么伤害？主要没有，现在最主要是结合你的眼部状况去推荐不同的。你做的是半飞还是全飞？我做的是半飞，最基本的那一种。9000块，全飞好像是12000吧，好像。哦，我的眼睛。对，相对会贵一点。你的度数太高，有可能不行。天哪，我只能做全。而且还有那个角膜厚度，要看你的角膜厚度。比如说我的角膜厚度是……天哪，你都没告诉我，你去做那个什么的？500多，我500多的角膜厚度我是够做，所以我现在被削了之后，我现在400多。哎，怎么样？没戴眼镜的感觉是不是？感觉很舒服。但是它有后遗症啊，有干眼，而且会眩光。干眼我知道，因为我哥10年前就做了嘛，10几年前。但是我一直有干眼的。我觉得我干眼还好，我现在就是磨散，然后眩光比较严重。其他我干眼我都还好。看得清了是吧？现在看得清，现在根本不需要这样。哎呀，无奈吗？是，不用这样子。我也只能靠，现在还只能靠。可以去啊，戴美瞳。你要去看一下你的眼睛，但是我好害怕，我怕疼，会不会疼？会，第一天你要最好是有人，我当时是一个人去的，你都不叫上我，都没跟我说，我还可以陪你。哎，我都习惯一个人了，一个人去医院，一个人吃火锅。我一直每天都是我在联系你，哎，楚丽你怎么样了？为什么老是从来不联系我呢？你不知道说啥，因为现在我都说了，这一个半习惯了是吗？一个人。对啊。他那个眼睛就是刚做完之后疼，会疼，会疼，嗯，疼。做完他会让你在那里休息半个小时，是怎么个疼法？就好像有人，就是那种啊，怎么个疼法？刺疼、酸疼，比来电还痛，比来电还痛，那完全不一样的痛好吗？也是那种像在你眼睛撕扯一样的那种痛，因为他本来就是在里面打嘛。在做的时候疼不疼？在做的时候不会，他是过后的时候就是会。泛光，想流眼泪，嗯，他应该有看一些滴眼泪的那种。对，然后你就是闭眼休息半小时之后，他会马上先给你先当场先测。我当时测的时候是很好的，1.2，我马上就已经做完，就马上已经是1.2。我看到有个女的很崩溃，她男朋友陪她来的，她是哭，做完一直哭，因为疼的一直哭，眼睛都红，然后戴着墨镜，然后她当时去测好像是0.6吧，比较低。但是这种也会慢慢恢复的，也不是说一定说当天测得好以后就好，只是说他当天的眼部状况可能就不太行，很疼，是很疼，但我觉得我还行，而且我当时还是一个人这样，就疼那么半小时一个小时，疼半就一对几个小时内，我其实当天晚上我就还好。回来要注意什么吗？说不要洗脸啊，不要洗眼睛，对，不要碰脸，不能化妆，不能戴美瞳，就反正跟眼睛相关的不要做，什么护肤也不能。然后过几天就自动的好了是吧？对啊，其实我是接近。现在真的是。科学太好了，我其实很久5-6年前就想做，但是我一直害怕，我怕后遗症主要是。但是我哥10年前就做了，但是没有什么后遗症。其实他最大的后遗症就是又会近视，没别的。那就是会重复又再近，你用眼不好还是会再近。年纪都这么大了，不怕了。对啊，而且我想说，到时候我近视了，他会慢慢把我调成远视，那我老的时候我就不老花了，对吧？我以前也是这么想。哎呀，我们也是，真的是不爱做东西。近视人的痛苦呢？对啊。